尽风霜甲拖磨，阮叫一声一声，妈妈，伟大才是你的名。哎，咱今仔日这首妈妈吼，谁来唱是妈妈呢？因为安怎知吼？因为吼，看咱这个咱这个爸面吼，那遮济人安尼一个国家安尼分甲遮济着，你知？你看有真惨无？拢是台湾人呢。你不管咱古早咧讲一句话讲吼，生的车一边，养的功劳较大天。这个妈妈是咱台湾母亲啊，人讲天生地养，天生地养就是你拢你来。